在这浑浊的泥浆当中，时时喷发出骇人的巨浪。但是就在这样惊险的环境当中，旁边就有着两只悠闲的美国野牛，在那烟雾弥漫当中，悠闲的、悠哉的躺着。这里没有草，只有浓浓的硫磺味。可是他们还能够这样子的生活，真是令人佩服。不会想要下去泡泥巴澡吧？但是一点令人羡慕。